天都想听你说的，像灰太狼喜欢平底锅的，像龙虾是给你剥的，说爱上一个人是有病，那我也是病得多的，喜欢也不嫌多的，因为我是小奶狗，卖萌和耍酷我都有。我是大狼狗，我可否请你饮杯酒？我是小奶狗，我想要牵着你的手。你可否做我女朋友？还是选我做男朋友？ Yeah. 我是大狼狗，不如今晚跟我走。我是小奶狗，想你在朋友圈上秀。我是大狼狗，一生有你就足够。你是选我做男朋友，还是做我女朋友？ Yeah.